亲爱的朋友，祝你一睁眼就收到祝福，一出门就遇上喜事，一整天都挂着笑容，为你送去这世界上的所有美好。愿你幸福生活乐逍遥。我们告别了热情似火的夏天，迎来丰收满满的金秋时节，天气变化，季节更迭，请你一定要照顾身体，及时添衣，切勿贪凉，我的牵挂放在心上，我的嘱咐一定牢记，望你一定珍重万千，愿你的幸福不只是今天，而是天天年年幸福无边。一声问候，一声朋友，一份祝福，一份想念，天涯海角，朋友作伴，千山万水，祝福不断。我只想说，有你真好。聆听是一种优雅的习惯，表达是一种展示的艺术，祝福是一种温馨的交流，早安是一种祝福的方式，朋友是一位会看短线的幸福之人，连接你我友谊。亲爱的朋友，生活愉快，让朋友一切顺利，好运滚滚来。朋友，新的一天开始了，愿你吃好喝好，好运连连，玩好睡好，幸福年年。愿我的祝福能够给你带来温暖，祝你好运常伴，请你也把祝福送给你最重要的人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